台湾正迈向国际化的脚步，近年来各大专院校积极招募来自世界各地的优秀学生，然而还是有许多民众存在刻板印象，以为来自东南亚的朋友都是外籍配偶或移工。但是大家知道吗？其实每年有许多东南亚的留学生来到台湾念书，他们抱着期待走向学习之路，开启了人生的另一场旅行。外籍生因为离乡背景的关系，所以他们通常都非常的努力，非常的认真。那外籍生得以经过层层的筛选来到我们学校来念书，通常都是非常优秀的学生，所以他们的这个聪明程度也都很好，那么也都非常的课业的这个训练也都非常的扎实。那另外因为他们要出国的关系，所以他们的语言能力、英文能力甚至中文能力也都有很好的训练。今天走在校园里，突然怀念起我大学时期。我大学是在美国念的，但是很多人是选择千里迢迢来台湾念书。那个时候就是人生地不熟，到一个很陌生的地方，就像我20年前来台湾学中文一样。到了这里，就是不知道会待多久，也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其实这里台科大有很多留学生，我很好奇他们是什么样的心情来台湾念书的。走，我们一起去认识他们吧。Hi, sorry, I couldn't help but overhearing. Are you speaking Vietnamese? Yes. So you're all Vietnamese students here in Taiwan? Yeah, we are Vietnamese students here. Oh, excellent. Actually, I'm interested in learning more about Vietnamese students here. Do you mind if I join you for a moment? Yeah, let's join us. Wait for me, I take a chair for you. Oh yeah, thank you. Thank you. Yeah, welcome to join us. Yeah.So you're having a little meeting here today. Yeah, we have a discussion about a year-end party. A year-end party? Yeah. And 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for your year-end party? We gather together and we have some food, some Vietnamese food, and we have some game and we have some activity. Wow, yeah. It sounds like fun. Yeah. Are you guys looking forward to it? Yeah. So how often do you see your Vietnamese classmates? Do you see each other every day?Yeah, it's very easy to see Vietnamese students in here. Yeah, because all of me live in dormitory. Yeah, so we can see every day. For example, we can make appointment to have a dinner, or we also can cook together in dormitory. Yeah. That's great. So you can spend a lot of time with your classmates speaking your mother language. Yeah. It's very important, I think. Yes. So why did you choose to come to Taiwan to study? Well, the first reason is Taiwan is near Vietnam. We are all Asian, so the culture here is pretty similar to our country.The second one is I heard about the education system of Taiwan is very good. For example, in my department, the MBA one, they have a similar system with the US university, but with a cheaper cost. So yeah, so it's a good choice for us to come to Taiwan. And it's so close. Yes, all close. You can go home when you want to. Yes, the 3-hour flight. Oh, I'm so jealous. Who wants to stay and work in Taiwan? Yeah, I want. One, two, three. And the three of you want to go back to Vietnam to work? Yeah. Okay. So why would you want to stay in Taiwan? I plan to stay in Taiwan because, you know, like Vietnam and Taiwan, they have like close relationship in terms of doing business. Taiwan is number 3 foreign investor in Vietnam. Oh, wow. Yes. So I think for the students studying business,like me, we have a lot of opportunities both in Taiwan and in Vietnam. So if I have some experience working for Taiwanese company in Taiwan and then I come back Vietnam, I think I will have big opportunities. It's better for my career. It's good for the company too, because you speak the local language in Vietnam. So I think Taiwanese companies in Vietnam will need people that speak the language. Sure. That's great. Now, is it anything difficult for you living in Taiwan?I would say it's language, it's Chinese, because I didn't learn Chinese before I came here. So like,
if say I just live in the university environment, academic environment, people can speak English very well. Mm-hmm. But if I go out for example, part-time job or go out for a trip in a faraway area, local people, they cannot speak English and my Chinese is not that good. Yeah. So, yeah, I need to use my body language to communicate with them. Yeah. That's great. Yeah. Well, they understand though, right? Yes, yeah. I hope so. Well, I think it's good if you're doing traveling or doing something like that, it's very easy to, you know, to, as we say in Chinese, 比手画脚. Yeah, yes. So you're talking with your, you're writing with your hands and your... Yeah, it's kind of interesting experience, actually. Yeah. But I think if you were doing business, it would be important to learn Chinese as well. Yeah, I'm learning Chinese now. Yeah, 加油. 谢谢. 这些越南留学生拥有优秀的外语和专业的能力，毕业后是台湾公司积极网罗的人才，他们也成为台湾越南的交流桥梁。听着这群年轻人说着未来规划，我想起了央广同事范瑞蔷薇，他也曾经是留学生，目前留在台湾发展得很好。最新的专辑我很喜欢这个地方，这里是我们央广的音乐库，看起来像一个小型的音乐博物馆，那里面有各种不同的音乐 CD， 最新的专辑到很古老 的 CD 都有，连黑胶片都有。那每一次我都会来这边借 CD 去做我的音乐节目。嗯，các bạn đang lắng nghe chương trình bảng xếp hạng âm nhạc được phát sóng vào thứ ba hàng tuần, là chương trình giới thiệu những album nổi tiếng và hiện hành nhất tại Đài Loan.Hello, Tường Vi xin kính chào quý vị và các bạn. Chào mừng các bạn đến với chuyên mục bảng xếp hạng âm nhạc để lắng nghe 10 ca khúc hay nhất trong tuần. Các bạn thân mến, chuyên mục của chúng ta tuần này, những ca khúc nào sẽ lọt vào bảng xếp hạng đây? Thì sau đây xin mời các bạn cùng khám phá với Tường Vi nhé.我的节目是介绍给越南的听众台湾最流行 的那个华语歌曲，然后我会按照那个排行榜来排名。音乐节目是我第一次接触到那个广播，因为我自己很喜欢我的声音，小时候喜欢做广播，真的是小时候有这个梦想，所以那个时候我会把握这个机会，我会很用心的做每一周的音乐排行榜这个节目。他喜欢音乐方面，他每天都在旁边唱歌，我说哇，你唱什么歌那么好听？他每天都在那边唱越南歌或者国语，国语他也很会唱。有时候我们办活动也请他上去表演。蔷薇他是一个很活泼的小女孩的，有时候他。我们还没想到一些意见，他就想出来一些点子了，就提供给大家，哎，还不错。我借由在央广做主持人小特约，我就跟我的姐姐讨论说 ，OK， 我想要去念台艺大的广播电视系。那为什么我喜欢这首歌？它对我的意义还蛮大的，因为它的歌词就是在述说你到每一个地方，你看到的每一个地图，你会有一种很深刻的感受。何况是我是一个从越南来的学生，我在台湾的生活是一种很有意义的旅行。而后蔷薇就读国立台湾艺术大学的广播电视学系，这也成为他人生中最有意义的决定。那时候我也很大胆，因为台艺大
完全没有收过越南的学生，我是第一个越南的学生进来学校。其实是从大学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圈圈里面，让我感受到说台湾的人，台湾的环境非常适合我。从18岁、19、20、21那段时间，你知道是我们人生成长最重要的黄金时段，我都在台湾过，所以变成说一种习惯。而且现在叫我回去越南，可能我会有一点恐惧，因为我认为我已经太习惯这边的生活。他是我以前在学校的最好的朋友狗，最好的狗朋友。你吃太多了，好胖哦，都没有运动。口齿清晰、风格活泼的蔷薇，不止在央广主持广播节目，也录制行脚节目，向越南朋友介绍台湾特色。Tường Vy xin kính chào quý vị khán giả. Thì chương trình của Tường Vy hôm nay sẽ giới thiệu với các bạn là người Việt của mình ở trên đất Đài thì người ta sẽ ăn Tết theo Tết cổ truyền Việt Nam như thế nào và chương trình của mình sẽ...我现在做的节目名称是越南脚步台湾行，内容是介绍台湾的景点，台湾哪里好玩，哪里好吃，对，然后用越南语介绍给越南观众。哇，你看，各位睇好，các cô phụ nữ Việt Nam mình nó rất là giỏi đúng không? Tại và mà vừa đẹp nữa chứ. Nói đẹp đấy, hồi nữa được giảm giá 80 đồng.央广给我发挥的空间，我觉得因为有这个越南脚步台湾行，让我觉得我的工作更有活力。生活自律的蔷薇，为了增加体力与肺活量，常常利用假日骑单车健身。因为我平常的话，有时间或是周末，我会骑脚踏车，就是为了锻炼身体。而且骑车的时候，我可以看到很多不同的东西，或者是去呼吸一下新鲜的空气。我常在河堤这边骑车，那这边有一个很可爱的那个游乐园，是小朋友游乐园。那经过那边，我觉得我变年轻了。因为我的工作需要，我们讲话啊，或是录音，都是运用肚子这边的丹田。那如果我的运动量够的话，我是可以就是做好这一部分。骑单车的时候，通常会想，我下礼拜做什么题目？做广播题目。或者是做那个行脚节目的题目，就是会骑单车，然后呼吸新鲜的空气，照来灵感。对对对，我想啊，下礼拜做什么题目啊之类的。哎，这个好漂亮哦。对，它是绿豆糕，怎么样？我怎么会有这么多的福气可以吃到这个呢？对啊，因为我接下来要送你更特别的礼物。哦，我好想知道是什么。虽然十分习惯台湾生活，但是蔷薇并没有忘记越南文化。每到农历新年，他总是依循家乡习俗准备。像在越南的过年呢，就是我们会，整条街哦，整条街卖很多像我们这边的花市一样，会大概摆个15天，就叫做花市，过年才有。然后大家每个家庭都会就是一起去买花，买很多那种红色、黄色的花放摆在门口一排这样子。
就会带来喜气。那我准备这些东西是要带去新竹找我姐姐，因为我去那边过年。这个多了，对对对对，这种颜色最受欢迎的，房子比较大的人他会买很大一个，很像那个圣诞树一样，有没有这样三角形的圣诞树感觉？然后挂满了那个红色的一些红包啊，或者是一些什么福的那个字啊，红红的这样很可爱。这个太高了，可不可以找都矮一点的？再矮一点，这个啊。这个好，这个。这个跟这一颗，好不好？谢谢。走吧。对，我买牡丹花，走吧。旧历年将至，蔷薇回到新竹大姐家准备过年。大姐是蔷薇在台湾最亲的家人，也是支持她来台湾念书的关键人物。我现在买什么？冰激呀，冰激哦。哎，我拿咖啡。姐姐算第二个妈妈，嗯。所以姐姐很疼你吗？嗯，不晓得，问他。你还敢讲这种话？他不疼你，不疼你怎么？对啊。对，然后每年越南每年一定要吃这个方的粽子东西吗？我们家自己包的。其实哈，嗯，在越南我们会用这种春联贴在水果，比较大型的水果。比较大型的水果。对。嗯，这个是比较迷你型的。这样也不错，你看这很好看啊。那时候在越南，高中毕业之后，他就是说他要来台湾去读书，那就因为刚好有我在这边嘛，就给他来，他还蛮乖一个小孩的。然后，来台湾了之后，他改变还蛮多的，就是好像发觉他自己的怎么说，他自己的那种那个本能啊，他一个人在台北生活的时候。很独立，就是变成蛮有自信的啦。当然我觉得我比其他的同学幸运很多。为什么我对台湾那么熟悉？我为什么我都不会跟大家说我很想越南？因为我都认为台湾这边我也有一个家，就是那种感觉。对，到现在为止我觉得我来台湾，然后我念广电，我在央广工作，都是我最对的决定。听到蔷薇肯定自己这些年来的努力与经历，我真的很高兴。没想到这一天，他又带来了另一个重要的人生决定。嗨嗨嗨嗨嗨嗨！哇，好久不见！哎，真的，你最近去哪里了？最近去一个秘密的地方。一个秘密的地方，要不要说一下？你最近很忙啊，要找你好难哦。真的吗？对啊，找你比较难啊。我听说你最近好多事情啊。要来送你一个礼物。真的假的？对，这是什么？哎，谢谢谢谢。这是我们我是刚从越南回来。哦，你回家啦。对，这是、越南。很出名的一种古早味的糕点。其实平常录音是不能吃东西哦，对对对，但是没关系。哎，这个好漂亮哦。对。哎，都是分开来的，跟我想象中不太一样哎。它是什么？它是绿豆糕。绿豆糕。哎、嗯，好可爱哦，小包装啊，对啊。哎，它是分成四个小块哦。四个小块，一口一口绿豆糕。这样子我可以吃的比较优雅一点。对对对。怎么样？哎，有点不一样哦，我觉得很香啊，很好吃啊。这个真的比较松软啊，好像我们在吃绿豆粉一样，有没有？哎，我怎么会有这么多的福气可以吃到这个呢？嗯，对啊，因为我接下来要送你更特别的礼物。哦，我好想知道是什么。就是送你啊，红色的炸弹。软安子，哎呦，谢谢，你知道吗？你的名字啊，跟我们越南人
很有那种亲切感。其实我知道，我应该是软式安祖才对。你要变性之后才要软式安祖，哦，是这样啊，哦？因为只有女生才会有的。所以你是要结婚咯？我要结婚了，终于要结婚了，恭喜你了！哇哇哇哇哇哇！很漂亮。那你会穿白纱吗？还是会穿旗袍呢？还是订婚那一场我是穿旗袍，嗯，对，然后也有穿白纱，可是简单的款式。嗯，我们越南婚礼的传统婚礼习俗跟台湾没两样。嗯，对对对，嗯，哦，好棒哦，谢谢。欸，其实我们认识多久了？很久了耶，好像有八年。是你来电台那一年？其实我在，对啊。我已经在电台有八年九年了，可能就是刚开始的时候就是当学生。那其实台湾还蛮多越南的留学生，对不对？嗯，你有没有什么建议可以给他们，或是什么样子的鼓励的话可以跟他们说呢？我觉得越南学生在台湾读书不是一件简单的事。嗯，但我觉得越南学生其实他们是很有实力的，可是比较害羞一点。应该我鼓励他们，要对自己的实力、对自己的能力有自信，然后把这些东西发挥出来，勇敢的表达自己的意见。对，另外很希望他们踊跃的去参加一些台湾这边的活动。对，可以促进人际关系。像婚礼。对，其实这也是一个很好就是认识台湾文化的一个方法。对啊，我好开心啊，我可以去参加你的婚礼啊。我好开心你愿意来参加。对啊，我还怕我错过了耶。加油，我知道当新娘很辛苦，但是希望你每天晚上都可以睡得饱饱的。祝你当天非常开心，一切顺利啦。啊，谢谢你。谢谢。我跟蔷薇都是年纪轻轻就来到台湾，如今她即将走进人生的另一个阶段，我真的很替她高兴。婚礼当天，我迫不及待来到会场，趁着喜宴还没开始，赶紧来祝福美丽的新娘。谢谢，加油，加油，加油。OK， 待会见。范瑞蔷薇当年是一位来台湾追梦的越南留学生，如今他在这里工作，找到人生伴侣，成为根留台湾的新住民。婚礼上，我认识了许多优秀的越南姐妹，蔷薇的朋友都十分活泼健谈，大家聊得很开心。蔷薇的好朋友黎青应娟 K。过去也是来台湾留学的国际学生，英文流利的他，现在的工作是英文老师。You guys already have the paper, right? Now we listen to the song, and then you write down.The words in the blank space, okay? Okay, 就是我早上就会有就是四节课嘛，高一和高二，然后我就来教他的那个听力的英文听力，在英文听力的部分是最难的，那听力的部分怎么样把听力读好，就是训练好，就是说你要常常听，对，所以我常常给他听歌，然后听别人演讲。我为什么去教英文，就是有一个原因重要，就是从我妹妹来的。那我妹妹当时她英文没有兴趣，也不知道，就是从零开始。
然后那时候我已经来台湾，然后我读硕士嘛，然后我就觉得，他应该要出国学习，这样子的话他会 open mind。那我说，那来我教你英文，不要去补习班省钱。他懂我的方法，学会学起来，然后他考试考得很高分。那从那时候我就很有自信，我就觉得哇，我的方法对了。I'm going to call your name and you help me write down the word, okay? Sophia. Number two, Alan. Number eight, Ted.9, Betty. 10, Lina. 11, 世宪。那上课的话，因为老师也有那个进度的压力，然后我们也有断考的压力，所以上课本就会比较无序。可是像 K 老师上课，他是利用一些音乐啊、媒体、影片，我觉得这样会让我们印象更深刻，比较不容易忘记。然后原本一开始会觉得说，啊，听到题目要把它整段文字写下来，这样子好困难，而且应该不需要知道那么多，只要会做答案就好吧。可是到后来，我们前阵子考英文会考，我就觉得这样子帮助真的很大，会让你对答案更清晰，不会有那种不确定的答案。What is the word correct and what is wrong? 13 going to be green. Okay. That's going to be.Great, yes, good, great, okay, great is right. 那 K 我也知道他在补习班教书，他在教英文。那我发现他们在教英文的过程里面，在口说的表达里面是会比较重视，就是沟通这一件事情。所以刚好比他们来，就是以一个这样子以 K 来讲的话，或者我们发现外国的老师进到我们的教学场域里面来，刚好可以补足。我们以升学导向在念英文这一件事情，好，对我们的孩子来讲的话，就是他敢开口说英文这一件事情，我觉得就达到第一个目的。但是他带给我们学校的，我觉得不只是教英文这一件事情，因为他的身上，我更要启发让我们孩子看到他应该也有能力成为一个像 K 这样子的一个国际移动能力的，就是说我们未来慢慢的。这么多元化的一个国际社会来讲的话，孩子应该要更要脱离他的舒适圈，那看到一个有一些典范。那所以除了教英文以外，我还希望可以传递给我们孩子，就是他的求学奋斗的一个过程，然后还有一个他以一个新著名女性在台湾生活，也可以带给我们孩子一些对多元族群的一个启发。在 K 的鼓励下，妹妹 Kitty 也追随着她的步伐来到台湾留学，并且开始了语文教学工作。特别的是 ，Kitty 选择用英文来教授越南语。Good, thank you. How to say thank you? How to say sorry? Oh, perfect. That's really nice. Okay. So today we learn about numbers. Okay, I'll teach you guys something about number. Mo. Công một là hai, hai thêm hai là bốn, bốn với một là năm, năm ngón tay thật đều. 我来中立高中，我教日文，对，他们叫我来这边教日文，可是我中文没有那么好，那所以我用英文教他们，然后我希望他们可以进步英文，有那个opportunity to practice English， 还有念粤文比较好，对，这样子。I have a chance to teach Vietnamese in here. So the first thing is my sister. I looked after her, and I feel like wow, teaching job is really interesting because of her.The way she teach me, and I feel like I learn a lot from that. So I would like to bring that spirit of learning and the happy feeling of learning to influence the students. So that's also from my sister and myself. The self interest also. I love teaching because my mom
我的妈妈 ，yes， 她是老师 ，she is also a teacher，yes，so maybe it's from my blood or something. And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 learned from teaching is the patience. So when I see the students improve a lot, so I feel really happy, and I feel wow, maybe it's my destiny. Like yes, I was born to be a teacher, so I would love to have them and to give them the best way to learn.Also Vietnamese and English. Yes, it's Sao Roy. Yeah, so hey, what's up? That means, okay? So if you, but if you ask someone is older than you, like a teacher, like parents, like someone older than you, you should not say, hey, what's up, okay? We should not say, hey, what's up? So this one is just for friends, okay? For friends, hey, what's up? Yeah, Sao Roy, okay?学校提供我们一个机会，然后让我们可以各自选择自己想要的课程。会想选这堂课是主要是因为觉得学越南的语言很有趣，然后也可以学到更多的知识。用英文上课的话，可以就是因为我们平常使用都是中文，然后我觉得用英文上课会让我觉得有一种很棒的感觉，有一种在国外那种选修课的感觉。我觉得老师的教法就是有一种用生活上的。方式就可能他会问你说你想要吃什么这种问句，然后来教我们越南话怎么讲，然后一些应对的方法。Yeah, to không to. Yeah, 我不好 to không to. Yes, okay. K 与 Katie 姐妹俩都在越南申请到奖学金才来台湾留学，因为 K 来的比较早。所以常趁着空档带妹妹熟悉台湾的环境，两个人也常常交换情报，讨论在台湾生活的新的感受。这边我最喜欢的就是又有山，然后又有水。你看，我觉得这边的风景很好看，嗯，然后让我觉得舒服。好久没来，你带我来这边。对啊，啊，我来这边领资。林芝，以前我住在对面那个桥上面的那个对面，嗯，那边的饭很好吃，然后它也有珍珠奶茶啊，你喜欢的。对，今天是周五嘛，然后我就带我的妹妹来碧潭，来新店这边，因为这边我觉得风景很漂亮。它又有河有山，让我很舒服。我也想带我妹妹就是来走一走，然后我们姐妹就可以聊一些生活当中的事情，互相鼓励。台湾的教育也不错，然后生活的环境也很好，也很安全。然后还蛮文明的，比如说人家去买东西都会排队，就样子，我就觉得我很喜欢。然后我就想我妹出国来台湾看看，因为我是算是比较早一点来嘛，然后我也看比她看得多的东西，然后我会知道是他未来应该怎么做，那我就都会给意见。他在这边，not just only 我的姐姐，是我的妈妈，是我的好的朋友，我觉得这样子比较好。我有一个 supporter， in the life we always expect or hope that we can have a supporter。Not just can listen to us, but also can give us the best idea that what we should do in our life. Yes. So, Shui, 我喜欢 live near her, or at least can talk to her every week or something. 到现在，我看到她的样子，然后看到她努力的做一些事情，我才发现，我建议她来台湾读书是一件。对的事情。Tôi tên là tôi tên là tôi anh em 那个比较那个也许第一个表格是哎，我讲表格就出来了。对，我已经想好了，我想好了。
除了英文教学 ，K 也尝试编辑越南语教材。今天他找我来帮一个忙，到底是什么事呢？What are you up to? I'm writing book. I'm writing my Vietnamese book. 你怎么会想要编辑这样子的教材？我想要编辑这个教材，就是因为我本来就是想要教粤文，然后我去出去之后，我去找一些粤文书，然后我就开来看。那我看一看，我就觉得。他们学的还不错，但是有一点难。那我就自己说，那我就来写一本书，比较简单的，然后让大家可以学得到。我 design 的时候啊，我设计的时候都会重视那个发音，和那个音调练习。我觉得很好啊。我会找台湾人，然后来看看我的教材写的怎么样。今天刚好你来，所以你就可以就帮我一下下，好不好？当你的白老鼠哈。对，好，那我的白老鼠。对，因为我希望我这本书著书的时候，大家就可以来学比较快，然后比较容易学得到。其实我很期待你可以教我一些啦，因为我常常需要讲一点点越南语，因为有时候我们节目就是出去采访的时候也是会碰到一些讲越南语的。真的？对啊。那你需要学越文。太好了。好，那我现在是在 review，在复习嘛，复习那个 chapter one。那 chapter one about greetings。Greetings。Greetings about 打招呼。Okay。那打招呼的话，就是会你好，你好。但是越文就是你好嘛。但是粤文里面有很多很多的你，很多的我。比如说你比我大，然后我就而且礼貌嘛。I respect you. Yeah. And then I say an. An. 我I call you an. An. 所以这个是尊称，你这种尊重对方，尊重对方，就是说你不知道你的年纪，但是我会觉得你应该比我大一点点。Okay. 那我叫你安。Okay. 对，所以你会怎么打？早安。不是早安的意思吗？早安，早安。那晚上也可以这样吗？晚上没办法，可是那个in你也可以用来记得。对，你可以记得是早安，早安，就是。早上的意思，早安的意思，对不对？所以其实透过中文来学越南语也是有优点的，我觉得很棒啊。早安。Yes, 早安 yes, 叫 no, 但是我不能这样跟你讲。叫 M, 我是 M, 对，女生比较小的，然后你叫 M, 妹妹那种。所以早 M, 早 M, 早安。早 M, 像你在教我的时候，我可以录起来吗？因为我觉得蛮有趣的。没问题。所以要早安，早 M。早安，早 M。然后有一个部分你要记得，就是说你看到一个女生的老师啊，你是就说早哥。早哥。Yes。哥。早哥英娟。英娟。早哥英娟。对。Great。Very good。那我再教你另外一个，就是说。如果你想要请问别人什么事情，你就说会说中文说请问嘛，请问，请问，那粤文就会说xin hỏi，xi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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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ỏi cô tên gì，cô tên gì，xin hỏi cô xin hỏi cô tên gì，excuse me, what's your name？xin hỏi。高登义，我可以回答，就是说对登啦，英娟，对登啦啦，登就是名字，对登啦，啦啦是啦是是啦是意思，对安 m 那个比较那个，也许第一个表格是我讲表格就出来了，对我准备想好了，对对我想好了，因为。为什么我想好这样子的，就是我把我当成一个读者，我从零开始，学这个，
所以我就觉得、哦、如果我是一个学者的话，我希望这本书是怎么弄的、嗯、怎么让我看进来就可以学得到，不要翻来翻去。真的，所以你其实你在编这些教材的时候，你有想到自己在学中文或者自己在学英文的经验，对不对？是的，是的、嗯、感觉出来其实你很喜欢语言教学，对不对？是的、嗯、有没有想过就是未来你还可以有什么样的发展吗？我未来就是想要去美国、嗯、我想要去进修我的那个英文的那个一些我还想要学的。你要学语言还是你要学那个教学法，就是要教别人英文？我要学那个教学法、嗯、就是我以后我想要当就是一个很专业的老师嘛、嗯、然后我也可以研究语言，那这样子的话我就去我想要去学一个东西叫 TESOL、oh, TESOL、Teaching English,、English and Other Language、uh-huh, OK、嗯、也许我可以给你几个建议。好的好的好的、你是哪一个 state？ 我念大学是在芝加哥，在西北大学。西北大学，对 Northwestern、Northwestern OK， 但是也是有点贵所以我不会建议你去一个很贵的学校，当然要去一个好的学校，但是它不一定是最贵的，因为其实重点是你可以学到什么，而不是说你回来的时候你是哪一所毕业的，那个比较不重要。台湾学生想要去美国念书的时候、很多会去学术交流基金会 OK Foundation for Scholarly Exchange， 然后它有一个是什么的叫做美国教育资讯中心，美国教育资讯中心，其实网站也可以去、啊、教育资讯中心，资讯中心，然后它会提供一些免费然后是公正的资料。真的？所以每一所大学它不会推你去哪一所，那是你自己要做决定，但是他会提供一些方法或者是一些建议的。其实我有一个方向要走，就是说我想要开补习班。嗯，我就希望以后我可以弄一个就是很活泼的一个学习的 environment。学语言要快乐，对不对？真的是这样子，我觉得你的想法是对的。I think you'll be great. Really? Yeah. Thank you. Great teacher. Yeah. And thank you. I learned a lot. So it's great. Yeah. Okay. Ah, wait. 感恩，那不是感哎感恩。感恩。感恩。Right. 应该这样讲。Yeah. 感恩哥。感恩哥。感恩哥。感恩安。K 朝着语文专业教师的梦想前进，家人的支持也给她很大的动力。丈夫杨尚修先生是 K 的硕士班同学，一直以来给予她许多建议，两人相恋结婚，成为彼此的生命支柱。K 的公婆为了让他们夫妻俩可以专心打拼事业，主动扛起照顾孙子的责任，假日的时候才从彰化带孩子上来台北一家团聚。31号，本来下礼拜一想要我们全家去玩的，对不对？可是因为那个月文民宿啊，所以一定要赶快。我非常支持他。我小时候其实老实讲我不是一个很爱读书的小孩，那但是因为我找到了一些我自己的兴趣，那我就一直朝这个兴趣一直去发展。那我读那些大学啊，读研究所啊，其实我靠的不是考试考100分考上去的，都是靠这些技术什么技能这样子上去的。那我坚持往我的兴趣这方面一直坚持的走下去，我现在可以找到一份很好的工作，所以我就想说可以帮助他，让他尽可能往他的兴趣去发展。我现在觉得他往教育这方面走，我就希望他一直走下去，希望说他在台湾的生活能过得可以跟他的学历能够有可以成正比啊。我觉得应君就是一个读册女孩子啊，哎，那书读得很好，然后一些礼貌啊什么，然后教小孩也
也很就是哎，我觉得他很细腻，就是小孩子的一些举动、一些规矩啊，都教得很好。然后应娟在我们夫妻的那种认知里面呢，就是一个很聪明，然后就是很勤劳、很节俭，然后就是很温柔，就是这个女孩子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女孩子，所以我们那个时候就跟我们的所有宾客讲，我们就很赞成啊，那个时候就已经很赞成他们来结婚了，我们认为了。他嫁到我们家来，算是在我们家来讲，算是我们的福气。结婚后了，就觉得很幸福，觉得这个决定是对的。嗯，因为我老公和我的家人，就是公公婆婆，他们对我也很好，很支持我。让我去发展，我去做我想要的事情。那我觉得，一个女生有这样家庭就是很幸福的，那我就很满足。我觉得我感谢上天，我感谢我妈妈，我感谢他们给我这样生活，因为对一个人生的重要的事情，只要有人支持你，给你完整的一个权利去做，去追你的梦想，去做你想要做的事情，就是很 lucky， 很幸运。那我来台湾，我才有这样子的幸运。早期外籍生留在台湾的比例不高，主要是因为我们的法规的限制。那现在法规也比较松绑了，所以留下的比例呢，其实是逐年的在增高。我们有观察到。他们留下来逐渐的变得比较容易的一个主要原因是因为有学长姐的帮忙，他们有人已经到企业就去工作了，那一方面表现的可能也不错，所以企业就觉得说 OK， 用外籍生非常的不错。二方面就是说这些学长姐可以提供他们就业的一些 information， 甚至可以协助他们去面试等等的，所以这个我觉得是主要他们越来越多考虑而且能够留在台湾的原因。蔷薇和应娟都是原从越南来到台湾，留学期间的点点滴滴已经成为他们无法忘怀的回忆。现在两个人已经认识另一半，决定留在台湾落地生根，成为这里的新住民，开始人生的新方向。这段台湾的旅程将继续进行下去。